朋友们好，欢迎回到江峰世界。今天先给您看4张画面，4张都是官媒自己发的。第一张7月28号，唐山大地震50周年去献花篮的人李强，新华社通稿开头打头阵的几个字，受总书记委托。10年前的40周年，包子是自己去的，亲手献的花篮，亲自3鞠躬。10年后，同一个公园，同一面纪念墙，同样的3鞠躬，人换成了总理。第二章7月30号，北京政治局开会，定了5中全会10月开。议程里挂着一句，研究持之以恒推进全面从严治党若干重大问题，翻译成人话。10月这场会要处理人。第3章7月31号，人民大会堂，国防部办招待会，给军队过99岁生日。新华社通稿的开头就一句，国防部长董军出席并致辞。完了，往年挂在这句前头的那一串名字，今年一个都没有。第4章8月3号，北戴河，蔡奇看望暑期休假专家。通稿里又是那几个字，受总书记委托，北戴河时间正式开场。4张画面摆一块，您品出味儿没有？包子的名字哪儿都在，唐山是受他委托，北戴河也是受他委托，政治局会议他主持，军委通令他签字，名字无处不在，章也还攥在手里。可是该统帅亲自到的场子，一个接一个换了人，该在军队生日宴上露脸的军委委员，名字一个接一个没了。所以今天咱们去北戴河之前，先看人民大会堂里那张桌子。这张桌子10年前坐着6位军委委员，今年0。先立规矩，国防部81招待会平年有一套雷打不动的写法，国防部长致辞，在京的军委委员全体出席，通稿里一个不漏的点名。这规矩官方自己执行了10几年，念给您听。2016年建军89周年，通稿开头，中央军委委员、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常万全致辞，中央军委委员房峰辉、张扬、赵克时、张又侠、马晓天、魏凤和出席招待会。6个名字一字排开，注意张又侠3个字当年就端端正正坐在这份名单里。2018年换了届，名单变3个，魏凤和致辞，李作成、苗华、张生民出席。2023年还是3个，李尚福致辞，刘振立、苗华、张生民出席。2024年3个，刘振立、苗华、张生民、董军致辞。2025年剩2个了，刘振立、张生民、苗华的名字没了。到了今年7月31号，同一个宴会厅，同一家通讯社，同一套记者口径，开头剩孤零零一句，国防部长董军出席并致辞，后头补了句囫囵话，军委机关各部门、军队驻京有关单位领导等出席招待会。领导哪些领导不写了，这儿得把话说严实，免得有人挑刺。第一，通稿没点名，严格讲不等于铁证没人到场，官方没公布过完整宾客名单。可这套通稿的规矩摆了10几年，现任军委委员只要公开出席，必然放在开头逐一点名，点名就是政治待遇，不点名就是政治信息，零点名这仨字本身就是新闻。第二，别拿张生民说事，张生民现在已经是军委副主席，副主席不出席平年招待会恰恰是老规矩。张又侠2017年升了副主席之后，平年就再没进过这个宴会厅，所以张生民不来合规挑不出毛病。可规矩立完，真正的问题就露出来了。副主席按惯例可以不来，委员呢，这张桌子按规矩就是给委员坐的。现在的军委里还有谁能以中央军委委员的身份坐到这张桌子前头？有朋友说张曙光啊，7月3号官方刚给他进了上将，接掌军委纪委，进衔仪式还是张生民主持的。可您仔细看那份通稿，只给了上将军衔，只给了纪委的担子，中央军委委员这6个字，官方到今天都没往他头上戴。所以他这回没被点名，严格说不算破例，他连被点名的资格都还没拿到。
刚进的上将接了军委纪委的印，却进不了军委委员的名单，这个卡在半道上的安排本身就耐人寻味。再看董军，2016年常万全致辞，头衔是中央军委委员、国务委员兼国防部长，魏凤和是这个头衔，李尚福也是这个头衔。轮到董军，从2024到现在都3年了，通稿里光秃秃还是国防部长给全军过生日的主人，站在台上致辞的人自己进不了军委，前头的委员一个个被抬走，后头的部长始终补不进来，这个口子3年没堵上，缺人手吗？中共什么都缺，就从来不缺想当官的人，堵不上只能是因为坐上那把椅子之前得先过一道谁也说不清的审查，审查的名目叫信任。还有个细节藏在通稿的屁股后头，往年通稿收尾那段宾客名单写法很固定，离退休老干部代表、部队英模、首都民兵、列军属、双优模范、各国驻华武官夫妇，拢共就这么几类。今年呢，名单反而写成了历年最长，军队、全国人大代表、政协委员代表加进来了，优秀基层官兵、优秀文职人员、优秀退役军人加进来了，国防科工先进代表加进来了，连部分驻京主流媒体负责人都给列上，主桌上没名字可写，宾客栏里就使劲堆头衔，这是通稿的老手艺了。名单越长，越说明他在遮的那块越空。一份文件哪里突然啰嗦起来，哪里就是他心虚的地方。顺手替一些朋友排个雷。有人发现今年新闻联播没播这场招待会，觉得这是大异常，这条真不算。平年的招待会近几年本来就经常只上军事频道，逢5逢10的大庆才挤得进新闻联播。真正的异常不在央视播没播，在新华社播出来的那份通稿里，一个军委委员的姓名都找不着。所以这张桌子7月31号晚上看着是空的，其实它空了不止一晚，它是3年里一个人一个人被抬走之后头一回清零。可名单空了，枪声没停。8月1号当天，黄岩岛那边飞机照飞，军舰照跑，这就出了个真问题。机器照转，到底证明中南海那位还攥得牢，还是证明这台机器已经不用看军委的脸色了？那么空掉的是军队还是军委？咱们先把账本翻开，摆桌上，一句话带过，20大选出来的那个7人，军委包子、张又侠、何卫东、李尚福、刘振立、苗华、张生民。3年下来，李尚福倒了，苗华先停职后官宣倒了。去年10月17号，何卫东领衔的9人名单一次官宣开除党籍、开除军籍。今年1月24号，张又侠、刘振立立案7个，划掉5个。这3年的绞杀，装备倒查怎么查到李尚福，黑色星期六怎么动的手，咱们以前从头到尾拆过。今天只取一个结论，被抽掉的远不止5个人，是军委的整个执行层，管装备的、管政工的、管联合作战的、管军令的，一整层楼空了。楼空了，底下的机器还在轰隆隆转。8·1前后官方自己发的，南部战区在黄岩岛搞海空联合演训，海警组织维权执法管控演练，海军83舰编队开到印度尼西亚访问。8月3号，南海又发了军演公告，枪在响，船在开，演习照排。有人就说了，你看军队运转正常，说明老大稳得很。这话听着顺，其实糊涂。战区有年度计划，演训是几个月前排定的，军舰出访是提前谈好的外交安排，这叫惯性。机器有惯性，高层塌了半边天，基层该出操还出操。惯性只证明一件事，军队没贪，它证明不了所有枪口都还听同一个人的。军权这个东西，真不看阅兵那天谁占城楼，也不看谁的名字印在通令上，他看的是哪天真出了要担身家性命的事，一道临时的跨战区的没人敢背锅的命令压下来，谁的电话能让部队掉头？这种电话官媒永远不报，可它才是军权的秤。秤看不见，咱看另一样看得见的东西，帽子。军委主席最硬的一项权力，
就是发上将的帽子，谁进上将，谁长战区，谁进军委，一支笔的事儿。去年12月进了2名上将，今年7月3号又进2名。4顶帽子翻遍履历，没有一顶落在他自己人头上。发帽子的仪式照办，命令状照发，镜头里的笑容照旧，可帽子底下的脑袋全是别人的，连他最硬的这项权力结出来的都是别人的果子。还有一组时间差，摆出来您咂摸咂摸。7月30号下午，政治局搞集体学习，题目起得雄赳赳，高质量推进国防和军队现代化。会开在哪儿？中南海。7月31号白天，他签了通令，给一个单位记功，签字发文，办公桌上全办妥。7月31号晚上，人民大会堂全军的生日宴开席，军委的桌子空着。头一天在会议室里讲强军，第二天在办公桌上签通令，到了晚上军队自己的宴会厅，一个能代表军委的名字都摆不出来。讲军队隔着会议桌，管军队隔着公文纸，就是不挨着军队本身。昨天的节目讲过，1月往后他公开走进一线军营的记录是一段长长的空白。今天不重复他的脚步去了哪儿，只看新结果。到了81，连军委执行层的姓名都从生日宴的通稿里蒸发了。而就在名单清零的3天前，他还缺了另一个场子，那地方离北京200公里，10年前的同一天他自己去过。2016年7月28号，唐山大地震40周年，那天中南海那位亲自到场，唐山地震遗址纪念公园，向罹难同胞和抗震英雄敬献花篮，向纪念墙3鞠躬，看望地震截瘫伤员，考察灾后重建。这趟行程官媒当年大书特书，今年新华社回顾唐山50年，还专门把他16年这趟拎出来重提了一遍。整整10年之后，还是7月28号，去纪念公园的李强，献花篮的李强，3鞠躬的李强，到截瘫疗养院握手的还是李强。通稿里受总书记委托反复出现，李强在疗养院还替他带话，总书记十分牵挂大家，专门委托我来看望大家。话带到了，人没到。咱把话说在前头，领导人没义务出席每一个整数周年，这本身构不成罪证。可这回有3处扎眼。头一处，50周年比40周年分量重，整半百，一辈子就一回。第二处，40周年他亲自走过全套流程，等于自己给自己立了标杆。50周年不去，落差是他自己造的。第3处，唐山离北京200公里，高铁2小时，京畿安全圈里的地方，不远不偏，规格够高，他10年前还亲自去过。这么一个场子空着，官方一个字的解释都不给，就留下了一道缝。墙外很快传出一个说法，讲得有鼻子有眼。中南海那位原本是要去唐山的，车队还没进市区，在外围一段丘陵地带的公路上遭了伏击，枪声大作，行程临时取消。爆料还说，动手的算不上正规军，是退伍军人临时凑起来的队伍，家伙神儿也不稀奇，普通步枪加子弹，来路指向军队装备系统历年淘汰流出去的旧枪旧弹。这段话咱们按老规矩给他贴标签，单一信源，发布的人自己都撂了话，真假概不负责。没有第二个独立信源，没有现场影像，没有封录记录，没有任何能交叉印证的伤亡信息。那为什么还要讲给您听？因为这条谣言本身就是一支温度计。一个这么离奇的故事，几天之内传遍墙外，靠的不光是编故事的嘴，靠的是官方自己留下的那道缝。10年前去了，50周年反而不去，你不解释，就有人替你解释。谣言从来当不了证据，可谣言专挑现实的裂缝下蛋。这半年，他跟军营、跟公开行程、跟安全路线之间攒下的那一堆解释不了的距离，就是裂缝本身。摆3种解释，您自己掂量。第一种，普通日程，他本来就没安排去总理代表中央出席，正常分工。第二种，健康或者安全考量，
减少临时外出，减少大场面，交给李强跑腿。第三种，权力和安全体系出了变化，委托权还在手里，可有些地方有些路线他已经去不了了，或者说沿途的安全系统未必还全在他手里。现有的证据三种都排除不了，可要搁2年前。第三种说出来是要被人笑的。今天81名单归零摆在左边，唐山缺席摆在右边，第三种解释谁也笑不出来了。7月28号，李强受委托去了唐山，6天之后，另一位常委揣着同样3个字出门了，这回的地方叫北戴河。中南海里算计的是军权，是10月的会，是未来5年的路线图。那些棋咱们搬不动，咱们能攥在自己手里的无非是自己的身子骨。说到身子骨，就得提咱们节目的老朋友普瑞堂黑参。黑参是高丽参的古法炮制，9蒸9晒，蒸晒到通体乌黑透亮，是东方传统滋补的上品。天热心烦熬夜劳神的朋友，切2片泡水煮茶，给自己提一提精气神。家里的长辈、远方的亲友送上一盒，也是又体面又贴心的心意。普瑞堂真材实料，品质看得见。现在请支持江峰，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下单时输入专属优惠码 GF 2个字母，享受全球包邮。一次购买满500美元，再送您一整根黑参，多买多送，买的越多，送的越多。谢谢大家的支持。好，咱们回来接着说北戴河。先花1分钟把北戴河这个地方说明白，很多年轻朋友未必清楚它的斤两。河北秦皇岛渤海边上一片海滩，从1953年起，中共中央几乎每年夏天整建制搬过去办公，号称夏都。毛时代多少大事在那儿定的盘子，大炼钢铁是在北戴河拍的板，炮打金门的命令是从北戴河发出去的。文革一闹停了，84年又捡起来，到2003年暑期办公制度正式取消。可制度取消了，人没散，现任的、退休的，夏天照样往那片海滩聚，游泳之余碰个头，交换交换看法。没有议程，没有纪要，没有摄像机，可多少人士的盘子就是在那片沙滩上谈拢的。这就是北戴河一场官方咬死了不存在的会。8月3号，蔡奇到北戴河看望暑期休假专家，代表党中央、国务院慰问。老规矩，先把不算新闻的部分撇干净。蔡奇干这活可不是头1年，已经连续4年了，连日子都不带挪窝的。所以光凭他露面，说明不了谁夺了谁的权，这是他的例行公事。北戴河也从来没有什么开幕式，没有会议日程，官方口径里它压根就不算一场会，它是一个信号。从这天起，官媒上看得见的北戴河政治时间开始了。今年真正的新东西藏在通稿的名单里，往年请专家，主题叫爱国奋斗，叫建功新时代，今年改成了奋进155。更扎眼的是受邀类别通稿写得明明白白，基础研究、战略前沿、科技、关键核心技术领域、哲学、社会科学、战略前沿科技、关键核心技术这2个词写进8月3号的北戴河主通稿，历年头一回。这名单怎么读？专家当然不是请去参加拳斗的，人家是去休假的。可您看中南海挑什么人上桌，就知道桌上要分什么菜。15开局，经济往下走，外头技术封锁越掐越紧。往后5年，哪个项目为资源，哪项技术算国家安全，哪笔预算归谁批，这张单子就是未来5年权和钱的分配草案。北戴河台面上摆的是疗养躺椅，台子底下铺的是这张草案。现在把7天里的4个日期摆成一条线，7月28，李强受委托去唐山；7月30，政治局定了10月开5中全会，议程挂着全面从严治党。7月31，81招待会，军委委员名字归零。8月3，蔡奇受委托现身北戴河。这3件事未必出自同一只手，可他们必然撞在同一张时间表上。10月那张再说受委托这3个字，单看都挑不出错，可把背景板换上再看，
军委执行层清零，国防部长3年进不了军委，唐山50年本人缺席，军营半年多没踏进过一座。这一串摆在后头，受委托的味道就变了。他的存在方式正在从亲自到场、亲自进部队、亲自跟官兵握手，一步一步缩成主持会议、签署文件、委托他人，名字无处不在，人却哪儿都不去。这叫什么？印章式的存在。可权力的要害从来不在能不能委托，皇上病了也能委托太监传旨，要害在两头。受委托的人办完差向谁交账？那枚章盖下去，底下的人是把它当军令，还是当一张需要掂量掂量的纸？这2个问题，通稿永远不回答。可北戴河这1个月会用人事替咱们回答。北戴河没有开幕式，它更像一间不装摄像头的候诊室，各家揣着各家的病历进去，出来的时候，有人升官，有人退休，有人的名字从此不再见报。今年摆在候诊室门口最显眼的那份病历，封皮上写着4个字：中央军委。有朋友问，名单归零，委托办差，这些通稿上的小动静真能说明大问题？中共的历史自己给过答案，苏共也给过，2面镜子各照一下。第一面，华国锋。1976年之后，华国锋的头衔全到什么程度？党主席、国务院总理、军委主席一肩挑中共建政以来头衔最全的人，连毛都没同时挂满过这3样。可从1980年往后，会召开，通稿照发，头衔照挂，报纸上找不着一句骂他的话，变得只有3样东西。他身边的名字一个个换掉了，他露面的场合一级级降格了，他名字前头的定语一点点缩短了。1980年9月，总理的位子先让了出去，给了赵紫阳，通稿写得客客气气，说是他自己提的。转过年来，党主席和军委主席一并交出，还是请求辞去，每一步都写成他自愿，每一步都由不得他。到1981年6月，6中全会，他请求辞去军委主席，邓小平接印。整个过程先掏空后摘牌，通稿体面得像送行。这面镜子教的是读法，头衔当不了体温计，通稿才是。名字旁边站着谁，场合的规格，定语的长短。今天咱们读99周年招待会通稿的读法，就是当年明白人读华国锋的读法。有一条区别得说清，华国锋是被掏空之后体面的交了印，现在这位印还死死攥在手里，印攥着不撒手，想接印的人就得琢磨别的路数，这就照出第2面镜子了。第2面，赫鲁晓夫。1964年10月，赫鲁晓夫在黑海边的皮葱大别墅度假晒太阳。10月12号，莫斯科来电话，勃列日涅夫在那头说：“您回来一趟吧，开个会，讨论农业问题。”赫鲁晓夫上了飞机，飞机落地，接机的规格不对了，进了克里姆林宫，主席团全员到齐。苏斯洛夫起身念报告，一条一条数他的罪，表决解除一切职务，对外宣布的理由、年龄和健康。直到登机那一刻，这位苏共第一书记、部长会议主席头衔一个没少，警卫照样敬礼，专机照样起飞。他自己都以为回去真是谈农业。权力没了的人，往往是最后一个知道的。2面镜子摆一块儿，华国锋那面说头衔可以比权力多活好几年，赫鲁晓夫那面说最高领袖可以到最后一天还以为自己去开的是农业会议。节目的最后给您4样往后要盯的东西。头一样，看谁补进军委。董军熬了3年的国防部长前头，会不会添上中央军委委员？张曙光那顶卡在半道的帽子会不会补齐？连参和政工空着的位子交给谁？第2样，看中南海那位什么时候真正走进一座军营，别是81大楼里看屏幕，别是大会堂里见代表，得是战区，是军舰，是部队。第3样，看他下回在军队场合露面时，身边站的是谁。同框名单一出来，新的军队秩序就写在照片里了。第4样，看10月5中全会的座位表，军队那一串案子怎么追认，中央委员怎么递补，军委的空缺处置不处置，这些比任何口号都诚实。朋友们，北戴河从来不公布与会名单，
可今年这个北戴河自己就是一张点名册。喜欢今天的节目，请点赞、订阅、打开小铃铛，把节目转给您的朋友。江峰世界，咱们下期见。